道理，虽然私底下我是个色情、暴力、刻薄的人，但是在公共场合，我自认为给人感觉是个纯情、温柔、善良的小女生。我做过的唯一一件称得上是没有素质的事情，就是有次坐高铁的时候看恐怖片，到了恐怖的地方鬼出来，我害怕的直接把手机转到旁边去了。坐我旁边的1.8米肌肉壮汉直接叫出声来：“我的妈呀，吓死人家了！”说实话，坐高铁就像是开盲盒，盲盒里面有正在抠脚的大爷、疲惫的妈妈和哭闹不止的孩子，视频外放并时不时大笑的人，打游戏并时不时阻拦的学生，热情且大声交流的一家子，随机开到哪个都能产生心理阴影。说心里话，遇到抠脚的大爷，那你可能是幸运的。如果他没穿女士肉色丝袜的话，不是，我真的很难理解，为什么会有大爷一把鞋子脱下来就涌上一股酸臭味呀？那是一种喝了18碗孟婆汤都忘不了的味道。回头一看，他妈的，你穿什么肉色丝袜呀？什么癖好呀，老逼灯！除了这种化学攻击的扁鹊，还有走音波攻击的蔡文姬。我发誓，如果当年上台唱3天3夜的是这群高铁滋哇乱叫的小孩子，韩红肯定不会这么生气，还会当场收徒，为中国男高音添砖加瓦。给我一个把世界全部灭掉的高音。之后，为了减少遇奇葩的几率，下一次坐高铁我选择了静音车厢。本来还以为是高科技，车厢里面有特殊的材料吸音。上车之后发现，哦，原来是人工静音。有人一说话，乘务员就会过来让他闭嘴。真不说说，这种拖鞋吵闹的人还是有沟通机会的。最怕的是那种随意占座的人，他们是真的故意想坐你的位置。上次坐高铁的时候，我遇到一位大妈占了我的座位，我和她说：“麻烦您挪一下，这是我的座。”她看着我，我看着她，她翻了个白眼。于是我和她说：“你知道吗？如果高铁出事故了，我们都烧死了，粘在这座位上了。您家人按照座位号来找尸体，让我的骨灰带回去供起来，每天对着我磕头，您开心吗？”然后他一言不发的坐了回去。说实话，如果说高铁上的恶心案例，一个视频肯定是说不完的。但是最近有个高铁化妆这个话题很火，我去看了原视频，我不太能理解他想说什么。化妆很臭吗？化妆很吵吗？防晒会甩出来吗？粉饼会乱飞吗？都不会。我不太能理解用极端夸大的例子去规劝大部分人。我只能建议，如果真的有人化妆的时候把300多的防晒甩到你的脸上，建议立马均匀涂开。